大家好，我是他。今天呢，一个人来一家我家附近的我经常去的一个昭和风的小酒馆，喝点小酒。一人は大丈夫ですか？はい。他家生意特别火，正好空了一个位置。坐下来啊，我就点了一杯扎啤。我一般啊，第一杯必须是扎啤。这家小店呢，虽然不大，但是啊，生意特别火。你看看现在啊，坐满了客人，服务员呢，还有烤串的，忙得不可开交。他家的酒和菜啊都非常便宜，酒啊一般都是300-500日元一杯，也就是人民币20-30元一杯。烤串呢都是100日元一串，也就是人民币6块钱一串。你看这上菜的速度，嘎嘎快。卷心菜蘸酱生吃，咱们中国人一般不这么吃吧？这个是日本的一个特色，煮猪肠也挺好吃的，下酒。这还不但有打电话来问有没有位置的，烤串这哥们儿啊，烤的是不可开交啊。雷修もらえますか？嗨，第二杯啊，我点一个冰镇日本酒。日本的习惯一定要倒满，倒冒出来。这夏天喝起冰镇日本酒啊，非常的爽。我的烤串到了，大家看看这烤的感觉怎么样？跟咱们中国的羊肉串比一下。这个烤的是牛舌头。这正喝的时候，外面下起了大雨，这还呼呼的往里进客人呢。接下来啊，点一个这个日本的烧酒兑梅汁儿。这个每个人呢，他写着只能3杯最多。すいません。金米啊，5梅瓦里。服务员啊，从冰箱里拿出一瓶烧酒，一瓶梅汁儿，然后就这么一兑哈，就完事儿了。也是给你倒的啊，冒样了。这个酒啊特别好喝，我特喜欢。这一直有电话进来啊，问有没有位置啊，这生意是真火呀。这我点的串啊又来了，大家看一下感觉怎么样？这俩日本小伙啊，喝的也挺美。这外面的雨啊，下的是哗哗的。すいません、乌龙还ください。最后啊，我来一杯日本烧酒兑乌龙茶，收秋。这种喝法在日本特别人气，可能点的人也多。他这都有现成的兑好的，然后直接倒上就完事儿了。啥也不说了，继续上串，继续吃。这个是烤猪头肉。咱们中国人喝酒啊，菜必须得足。我就是一顿吃啊，一个菜接一个菜。大家看看，这日本人买单的，还咔咔的用现金呢。我也买单了，一共啊花了4005日元，人民币啊大概就是240元。喝好了回家，我啊跟那些喜欢拍高大上的战士主播不同，我就喜欢啊最普通老百姓的生活场景，这种最平平凡凡的生活呀，才是最有人间烟火气的。我是东京他，关注我，给你带来最真实的日本的生活。